不行，不许去！一轮，真会吃！搞定，兄弟们，出发！出发钓鱼！有人开车真好。这几天持续的大雨啊，整个周湾地带的水啊都是黄色的。开了200公里啊，特意来到了衢州的前礁源，看一下这期啊能不能带媳妇尝一下亲手钓的开化清水鱼。绕着水库啊跑了2圈，最终打算把钓位啊选在这个地方，离大水面很近的一个水头滑尖，有个停滞，走2步啊就是钓位。主要这次啊还带着媳妇，开搞开搞。哇，这水涨得好快啊！远方那完美世界的爱和自由。这个位置啊是水头转弯的一个滑尖啊，大涨水啊，鱼肯定是游来游去的。我们手看，拿了个5米式的杆子啊，测了一下这边的水深啊，差不多3节半左右，还是打算钓近一点啊。这个水啊涨得太夸张了，实在不行啊，到时候拿个7苗的杆子啊，我们打浮抽鲢用。也不知道这个水啊还能涨多少。犹豫了半天啊，我准备就把窝打这个位置，然后搬到上面去。这个位置啊肯定马上要被淹了，看看这个位置啊能不能钓到鱼。天是真的漏了。这半个小时啊，涨了20公分的水。再把这里的垃圾啊给捡一下，全是饵料袋啊。这么漂亮的地方，真的提倡兄弟们无痕钓鱼啊！看，就这么一小会，直接被淹掉了。试试看啊，有没有口。什么鱼啊！我靠，兄弟们，这个柳根无敌了！哇，这么大的柳根，大不大？哎呦呦呦！下户！再来，看看这期啊都能钓到什么鱼。哦，来了！这啥哦？这么大的蓝刀，这么大，第2种鱼了。入户，这个位置不知道还能扛多久。哦，钓底没口啊，抽浮。先把晚饭吃的鱼啊给钓上来。看看这水涨得有多夸张！哎呀，这阵地马上要失手了，水涨得太离谱了。这结局啊，只猜对了一半，可能得到这个位置了。还好晚上吃的是够了，先把晚饭解决一下。走，上去烧鱼。下午这会儿，虽然水涨得很快啊，但是小鱼啊，真的还是很疯狂。这么大的柳根，这些啊，够我们2个人吃了。啊，起锅烧鱼。我靠，一锅只能烧4条啊5条。哎呦，那得煎到什么时候？哇，这是我切的调料，肯定很好吃。
哎呦，小心点。哇，金黄金黄的，我饿了。这么宽，都很香。这个看熟了吗？加点葱花就完美了。哇，想不想吃，兄弟们？开吃，兄弟们！哎呀，晚上就不钓鱼了，有很多粉丝兄弟啊，好奇我的拍摄装备啊，那都在这里了。最重要的手机、麦克风、拍飘向的镜头，还有无人机、第一人称视角，还有户外电源。这个我买的比较大，1.2度电，不落地的 AC180，接口多，充电超快。电器类的产品啊，真的要选品牌的，安全。现在出门啊，有它全部搞定，不然荒山野岭啊，就怕没电。还有什么想问的，也可以打在评论区啊。好了，今天晚上休整一下，明天早上起来抽脸用。哎呀，哇，起来了，兄弟们！哇，这个雨真的下得没完没了了。完了呀，兄弟们！早上起来这个水好像将近退了2米啊！昨天晚上水都涨到这个位置了。哎呀，真的是计划赶不上变化呀！这水位啊，就像过山车一样。昨晚睡前啊，还绑好了联用的线组。现在这个情况，联用我估计是没法钓了。先钓一会儿离底或者打浮试试看。哎呦，下去就来啊！哎呀，哎呀，第一条还被跑了。来了，什么鱼啊？你们猜什么鱼，兄弟们？哎呦我去，鲈鱼啊！服了，还没抄我。怪不得没有小鱼的口了，居然是鲈鱼！入户。钓了条鲈鱼之后啊，就没口了。我来这边试试看。我去，这个位置下去就来啊，兄弟们！奇怪了。哇，不知道什么鱼，鲤鱼，小鲤鱼。哎呀，这个位置下去就来啊！这鲤鱼看着不大，它力气不小啊。抄啊都还没用过。老婆，女人果然靠不住。哎呀呀呀呀！都是我的伞啊！哎呀，完了，伞要没了，先抄鱼吧。这支架，我服了。哎呀，没人给我拍，没办法，一切都靠自己。
进来吧。终于进来了。说小也不小啊。差不多2斤左右吧。哎呀，兄弟们，上了一条鲤鱼啊，丢了一把伞。这鲤鱼啊不大，但是力气啊真不小。先入户，5种鱼了，再试试看。这下没伞了。宽鳍鬣，第6种鱼，这条把它放了吧，把东西搬过来，来这个位置钓吧。哦，哎呀，鲫鱼都来了，鲫鱼啊！第6种鱼了，5米水深。水深了之后啊，抽这种小鲫鱼啊，感觉都像大鱼一样，差不多到干烧了。再来。又上新品种了。饵料钓完了，我说试一下蚯蚓、重唇鱼啊，第7种鱼了。趁天没黑，给兄弟们看一下今天的渔获。哎呀，鱼不多啊，但是品种很丰富，7种鱼了吧？好像，鲫鱼、鲤鱼、花菇、鲈鱼，昨天还上了这么大的柳根啊，还有蓝刀、宽鳍鬣。我准备啊，在这个位置好好的给它打个窝啊，看看明天能不能钓到新的品种或者大一点的鱼，不能辜负我老婆这6个小时的车程啊！好了，兄弟们，下期见，拜拜。